画大海的步骤，第一步构图，用小号笔单色起稿，大号笔铺色块。铺色块的时候，颜料要单薄，不需要加调色油。面积少块的色块不需要画。画完冷色，画暖色需要换一支笔。先画同一色系的颜色。大多数零基础会面临这么一个问题，就是色彩之间分层特别的明显。现在教你一个特别简单的处理方法，用一支非常干净的笔，没有用过的笔，把这个笔放在这两个颜色中间，轻轻的来回的刷。多刷几遍，色彩过渡的就非常的均匀了。铺大色块，色彩衔接一定要自然。第三步，细节刻画。等画面干一干，我们下期继续刻画细节。干了之后，再接着画的时候，需要加一层薄薄的调色油。刷完调色油之后，我们先刻画细节，先从深颜色开始。深色画完之后，画浅色，加强它的立体感。为了画面更加的生动，我们可以加几只海鸥。为了让画面更加的丰富，现在再加一个小女孩上去。人物背影分解图，整个人物的身高是六个头高，把人物均匀的分成六个等份。我用蓝色的标识了一下，头的位置是一个圆形，然后就是白色衣服的位置，白色衣服可以看成一个平行四边形。裙子的形状可以看成一个梯形。
在这个几何图形的基础上，然后再把这个轮廓勾勒出来。人物的四肢用一条线代替就可以了。